同学们好，今天我们要学习的常见症状是咳嗽。那么有关咳嗽呢，我们也是从4个方面来进行介绍啊。有关咳嗽的定义、咳嗽的常见原因以及咳嗽相关疾病的诊断要点。另外呢，就是咳嗽的主要的处理措施，4个方面啊，对咳嗽呢进行一些了解。首先，什么叫咳嗽呢？咳嗽，它是人体清除呼吸道内的分泌物或者是异物的这样一种保护性的呼吸反射动作。当来自呼吸道黏膜、肺泡以及胸膜等这些部位的任何的刺激都可以引起咳嗽动作。那么在正常情况下，气管、支气管会分泌少量的粘液，那么这对保持呼吸道黏膜的湿润呢起到非常重要的作用。然而在病理情况下啊，比如说有炎症啊，这种病理情况下，气管和支气管呢，它的黏膜的分泌物大大增加啊，甚至呢还在肺泡内出现渗出液啊，就形成了痰液，然后借助咳嗽呢，将这个痰液排出体外，这样的一个动作呢，就称为咳痰。咳痰呢，显然它是一种病理现象，因此呢，咳嗽往往伴随有咳痰，而咳嗽、咳痰它是临床上最常见的症状之一。那么咳嗽它作为一种这种生理性的防御反应啊，那么显然是对机体有利的，对不对？但是呢，频繁的咳嗽或者是长期的咳嗽，它将影响工作、学习和休息，甚至呢还影响到你周围的人。这种情况呢，就为病理状况，那么应该详细的检查，及早的查明病因，进行诊断治疗。接下来我们了解一下咳嗽的常见的原因。那么我们每个同学呢都发生过咳嗽这样的情况啊。一咳嗽，我们会想到哪些疾病可以引起咳嗽？首先想到的是什么？气管炎，呼吸系统的疾病，对不对？对了，气管炎呢是呼吸系统的疾病啊。接下来呢，还有胸膜的疾病啊。此外呢，就是心血管的疾病也可以引起咳嗽。除此之外，还有一些其他的原因可以引起咳嗽。下面我们就从这4个方面来做进一步的了解。咳嗽最常见于呼吸系统的疾病啊，呼吸系统的疾病。那么我们先了解一下这个上呼吸道感染和下呼吸道感染这样的概念。听说过上呼吸道感染没有？上感简称为，当病原体像病毒、细菌那么侵入机体，引起呼吸道感染。如果这个感染只局限在环状软骨的上方环状软骨以上我们看到这个图上，那么就为上呼吸道感染。当感染发展到环状软骨以下包括有气管、支气管、毛细支气管、肺泡肺间质这些部位的感染呢，就为下呼吸道感染。所以说它的分水岭在哪个地方？环状软骨，我们可以把它简单的看成是哪个部位？喉以上、喉以下好，我们对上呼吸道感染、下呼吸道感染呢，那么作为一个基本的了解的基础之上我们再来看咳嗽的
常见病因的分析啊。最为重要的病因呢是来源于呼吸系统的疾病。当呼吸系统或者呼吸道各个部位的炎症就是感染了啊，然后异物、出血以及肿瘤啊，还有呢就是刺激性气体吸入等这些情况下都可以引起咳嗽啊，包括有急性的咽炎、慢性的咽炎、急性支气管炎、慢性支气管炎、支气管扩张、肺炎、肺结核支气管肺癌等等等等这些情况都可以出现咳嗽。那么第二大类呢，就是来源于胸膜的疾病比如说胸膜炎那么像结核性胸膜炎此外呢，像这个自发性的气胸，还有呢就是胸腔穿刺的时候那么都可以出现咳嗽都可以出现咳嗽。此外呢，来源于心血管疾病，比如说由二尖瓣狭窄或者是其他原因所引起的左心衰，从而进一步引起肺淤血、肺水肿，那么可以出现咳嗽还有呢咳痰往往为粉红色的痰液。最后还有一些其他原因可以引起咳嗽，比如胃食管反流病、高血压患者服用血管紧张素转化酶抑制剂等等。从以上4个方面，我们就了解到咳嗽的常见的原因，其中最主要集中在呼吸系统的疾病。我们进一步了解咳嗽相关疾病的诊断和鉴别诊断的要点，一样的从3个环节去进行了解。现在请你们告诉我那么这3个环节当中，我们应该了解有关咳嗽的哪些方面，那么进一步的去寻找咳嗽的病因。比如说第一个环节，临床表现的特点，我们应该了解一些什么？咳嗽的持续时间，是否有痰？非常好，大点声。是否出血？是否卡血非常好，非常好还有没有？非常多接下来伴随的症状和体征，除了咳嗽的发热，非常好那么实验室检查呢，我们应该查一些什么呢？关于咳嗽 X 光片、胸透，非常好非常好表现的接下来呢，我们进一步的做相关的了解首先我们看第一个环节，临床表现的特点。关于咳嗽呢，我们应该进一步了解咳嗽的性质、咳嗽的时间与规律、咳嗽的音色，以及呢痰的性质和量。从这些角度呢，那么对咳嗽呢去进行相关了解首先我们看咳嗽的性质咳嗽无痰或者是痰量极少，称为呢干性咳嗽，简称干咳干咳。那么常见于急慢性咽炎、急性咽炎、慢性咽炎胸膜炎、肺结核等这些情况。而咳嗽伴有咳痰就称为湿性咳嗽湿咳那么见于慢性支气管炎、支气管扩张肺炎、肺脓肿等等这多种情况。而刺激性的咳嗽往往见于呼吸道的刺激，比如说有支气管内膜的结核早期的支气管癌等等等等，可以出现刺激性的咳嗽那么有关咳嗽的时间与规律呢我们也应该进行关注。比如说出现突发性的咳嗽往往是因为吸入了刺激性的气体或者是由异物、肿瘤或者是淋巴结压迫了这个气管或者是支气管分叉这个部位
那么而引起这种突发性的这个咳嗽。而发作性的咳嗽呢，往往见于白日咳支气管内膜的结核，而长期慢性咳嗽尤其多见于慢性支气管炎慢性支气管炎以及支气管扩张症肺脓肿、肺结核等情况而夜间咳嗽呢，那么多见于这个左心衰以及肺结核。像慢性支气管炎、支气管扩张以及肺脓肿这些患者呢，常常是清晨起床或者是夜间卧下这个时候咳嗽要加剧，然后继而咳痰回想一下，家里有没有一个慢性支气管炎患者？有没有？如果有这样的患者，你观察他一下，他是不是在早上起床以及晚上睡下去的那个时候，那么咳嗽是加剧的往往这种患者早晨起床，冬天不管再冷他连衣服都来不及穿上，先就是剧烈的一阵咳嗽，然后将他的粘稠的痰液咳出来以后他缓一口气，然后才把他的衣服呢穿上，这是非常典型的慢性支气管炎患者的表现。此外呢，我们还应该了解咳嗽的音色。如果咳嗽的声音嘶哑，那么往往是由于呢声带的炎症、声带的肿瘤所引起比如说喉炎、喉结核、喉癌等多种情况。此外呢，如果出现鸡鸣样的咳嗽鸡鸣样的咳嗽表现为呢连续性的这种阵发性的剧咳，连续的阵发性剧咳，然后呢伴有高调的吸气回声，这样的情况呢就为鸡鸣样咳嗽。那么往往见于百日咳喉部的疾患以及气管受压等这些情况出现鸡鸣样的咳嗽而如果出现金属音调的咳嗽，往往表明是纵隔有肿瘤，或者是主动脉瘤以及呢支气管癌等这些直接压迫了气管而产生这种金属音调的咳嗽如果说咳嗽声调低微无力，往往见于这种严重的肺气肿、声带麻痹以及呢这个患者本身处于一个极度衰弱的一个状态。第四个方面呢，我们还应该注意痰的性质和量。如果说咳嗽伴有黄色或者是黄绿色的痰，多提示是细菌性感染，比如说支气管炎、支气管扩张、肺炎、肺脓肿等等由细菌感染所引起的炎症第二种呢是咳嗽伴有浓臭痰，往往提示有厌氧细菌感染。而如果是咳嗽的痰为铁锈色的痰液，那么它往往是肺炎、球菌性肺炎的一个典型的特征说咳的痰是什么颜色？是不是是铁锈色，那么往往是肺炎、球菌性肺炎此外呢，像我们刚才提到的慢性支气管炎患者，他往往是常年咳白色的粘稠痰，如果说它继发有感染的话，那么它这个痰液呢就变成黄色的这个或者叫做脓性的粘稠痰脓性的粘稠痰如果说咳嗽还伴有卡血，那应该考虑像有支气管肺癌肺结核、支气管扩张症等这些情况。此外，有一种很特殊的一种咳嗽咳痰如果说长期大量反复的咳嗽咳浓痰，这个痰液静止以后，它分为3层其中上层是泡沫，中层呢是浆液下层呢
为组织的残血啊，这种情况呢是支气管扩张症的典型表现。支扩啊也是非常常见的一种疾病啊，非常常见的一种疾病。好，从上面4个方面呢，我们对这个咳嗽的临床表现特点呢有了一些基本的了解。接下来呢，我们进一步了解咳嗽啊有哪些伴随的症状和体征。如果说咳嗽还伴有发热，往往见于急性呼吸道感染，比如说急性支气管炎啊、急性肺炎啊。此外呢，还见于肺结核、胸膜炎等啊。此外呢，咳嗽伴有胸痛等啊，还有像这个肺栓塞等等啊这些情况，这是咳嗽伴有胸痛。此外，如果在咳嗽的同时还伴有呼吸困难啊，呼吸困难，那么可以见于多种情况，包括有支气管哮喘、慢性阻塞性的肺病、重症肺炎、肺结核、大量的胸腔积液、气胸、气管或者是支气管内有异物等这些情况都可以出现呼吸困难。咳嗽伴卡血，则见于支气管扩张症、肺结核、肺脓肿、支气管肺癌。如果说咳嗽伴有大量的浓痰，那么也多见于支气管扩张症、肺脓肿，还有呢就是支气管胸膜瘘，这是比较多见的伴随的症状和体征。此外呢，咳嗽如果伴有哮鸣音，那么往往见于支气管哮喘、慢性喘息性的支气管炎、心源性的哮喘，由急性左心衰而引起的啊。还有呢，就是气管或者是支气管内的异物以及支气管肺癌等等，这些情况下都可以产生哮鸣音。这个哮鸣音呢是怎么产生呢？是由于气道变狭窄，那么气流通过这个较为狭窄的这个气道而产生的这个哮鸣音而产生的哮鸣音。好，有关咳嗽的常见的伴随症状和体征呢，最主要的呢就是这些。接下来呢我们强调这个一种情况值得我们高度警惕。当出现以下的情况的时候尤其是40岁以上吸烟的男性那么就应该高度的警惕肺癌的可能性其中第一种，当出现无明显诱因的刺激性咳嗽，持续2到3周，而治疗没有明显效果。第二种呢，就是原有呼吸道疾病，它以前就有，但是现在咳嗽的性质发生了改变。第三种呢，就是持续或者是反复的在短期内出现痰中带血而没有其他原因可以解释。第四种呢，反复发作的同一个部位的肺炎。第五种呢，就是原因不明的肺脓肿，经过抗感染治疗呢，疗效不佳。第六种呢，就是原因不明的四肢的关节疼痛或者是出现了杵状指。第七种呢 ，X 线检查有局限性的肺气肿或者是局限性的肺不张等，那么我们都要高度警惕。第八种呢，就是孤立性的圆形病灶或者是单侧的肺门阴影增大单侧的肺门阴影增大曾经我们的一个老师那么他儿子呢，因为感冒咳嗽2、3周好转不明显，他就带他儿子呢到医院去做一个胸透，那么儿子没有事，接下来呢叫这个老子也查一下，一查在场的所有人都不开枪了，为什么呢？发现他肺部有阴影，进一步叫他做一个胸片，那么再进一步做纤维支气管镜的检查。这个患者他实际上是医生，本身是医生，一查
肺癌。那么他就是一个长期吸烟的一个40岁以上的一个男性，怎么很偶然发现他的肺癌，很偶然啊。第9种情况呢是原有肺结核病灶本身已经是稳定的，但是呢它的形态或者是性质发生了改变。第10种呢就是没有一些中毒症状的胸腔积液啊，尤其是这个胸腔积液抽出来是血性的，而且呢还不断的这个进行性增加的这样的胸腔积液，那么我们要高度怀疑它有肺癌的可能性啊，它有肺癌的可能性啊。那么一旦出现以上的这些情况，就应该进行进一步的检查啊，由浅入深的检查，包括有 X 线啊、胸片啊，然后 CT、核磁共振、纤维支气管镜、脱落细胞的检查，甚至肺的活组织的检查。如果仍然不能确定，那么可以考虑破胸探查术。有关这个常用的实验室检查呢，实际上我们通过刚才的叙述呢，已经基本了解了啊，基本了解了。那么在临床上呢，常常结合患者的病情去进行由浅入深相应的一个检查，那么尽快的去明确诊断。接下来呢，我们看一看有关咳嗽的主要的处理措施啊。首先，病因治疗呢是它最重要的治疗措施。如果说是感染性疾病，那么就应该采取什么为主的治疗措施？抗感染，是不是？抗感染，选用敏感的抗生素啊，进行抗感染啊。比如说是肺结核患者，那么我们就应该采取规则的抗痨治疗，抗痨治疗啊。如果说这个患者是肺癌啊，那么有很好的手术指征，我们就应该尽早的手术切除，是不是？这些都为病因治疗啊，病因治疗。此外呢，针对咳嗽本身呢，那么我们应该进行对症处理，就叫做镇咳啊，镇咳啊。如果说是剧烈刺激性的干咳，我们就应该以镇咳为主。可以使用的镇咳剂呢，像可必清、可待饮啊，这些都是非常常用的，非常常用的，是属于中枢性的镇咳剂啊，中枢性的镇咳剂。但是对于小儿来说呢，一般来说不选用这种中枢性的镇咳剂啊，因为呢小儿的呼吸系统呢发育不完善，而这些中枢性镇咳剂呢镇咳作用强，一旦产生镇咳作用的话，就不利于它的痰液的排出，对不对？因为咳痰是通过咳嗽这个动作来排出痰液的啊，来排出痰液的。而对于痰多者啊，以及小儿咳嗽这些情况，我们应该以祛痰为主，我们应该选用祛痰剂啊。那么常用的祛痰剂，比如说痰抑净啊。那么像小儿用的呢，你们能举例子吗？川贝枇杷止咳糖浆是吧？对啊，中药特别多哈。那么往往是以稀释痰液，使痰液呢更容易排出体外啊，从而呢来达到祛痰镇咳的一个作用啊，祛痰镇咳的一个作用。所以说我们一定要根据具体的情况。那比如说老慢子、老年慢性支气管炎这样的患者，他中年咳白色的粘稠痰液，那么我们应该以镇咳为主，还是应该以祛痰为主？祛痰，对了啊，祛痰为主。此外呢，如果说是抽烟的同志，应该戒烟，有吗？我们在座的没有，都是好孩子啊。那么在咳嗽的时候呢，我们适当
注意以下的一些情况，那么将减轻你的咳嗽啊。第一个就是休息可以减轻病情，所以说咳嗽，尤其是剧烈咳嗽的时候，你要多休息啊，多休息。我想你们都感受过啊。第二点呢，就是要保持身体温暖啊，不要再伤风感冒啊。所以我们特别有体会，尤其是像冬天，我们这次感冒咳嗽还没有好，下一个感冒又来了，咳嗽又加重，对不对啊？此外，第三点呢，要多喝水，以补充消耗过多的水分。同时呢，多喝水呢，那么可以稀释痰液啊，可以稀释痰液。第四点呢，我们要注意这个适当的多吃营养品啊，尤其这个时候不要去吃刺激性的食物，比如说烟、酒，还有辛辣的食物、冷饮等等啊。辛辣食物最典型的就是一盆火锅，是不是？这个时候你在咳嗽就不要去吃了。此外呢，常开窗，那么我们接触一些新鲜空气啊，接触一些新鲜空气啊。另外呢，就是一旦有感冒或者是有咳嗽的这些情况，那么要尽早的去治疗啊，以免呢这个拖延而出现经久不愈的咳嗽。经久不愈的咳嗽是非常非常常见的，非常非常常见的。那么对于这种咳嗽呢，经久不愈的咳嗽呢，我们不要长期的使用抗菌药物。这个时候应该把治疗的重点放在对呼吸道黏膜的保护啊、修复以及它功能的恢复方面，那么去缓解它的咳嗽。最后呢，我们通过上面的学习呢，那么我们可以得到以下的一些认识，其中咳嗽的性质、咳嗽的时间与规律、咳嗽的音色以及痰液的性质和量，对咳嗽相关疾病的诊断具有重要的意义。第二点呢，一旦出现无明显诱因或者是无法解释的呼吸系统的病情的时候，尤其是40岁以上的吸烟男性，应该高度警惕肺癌的可能性。那么建议呢，做进一步的诊治啊，进一步的诊治。此外，对于咳嗽的对症治疗的时候，那么对剧烈刺激性的干咳，宜采取呢镇咳剂；而对于痰多者呢，应该以祛痰措施为主啊，祛痰措施为主。好，今天我们的学习内容呢到此结束。最后呢，谢谢大家。